小先生，往后余生，我能否陪你一起走？设你为影，凝铁入魂，一路有你，是我此生最大的幸运。现在是猛男时间，从今以后，妾身就是你的眼睛了。我的老朋友，我们是不是该叙叙旧了？艾米丽，我的天使，我的良药。愿我能穿过谎言去拥抱你。我的身体是你给我的，我的心却是我给你的。无主，我是您永远的信徒。